大雄一家去神秘山村度假，却屡遭神秘黑衣人。不过大雄一家也算是个狠人，直接把神秘人做成了个大雪球，打包带回家。神秘人到底会是谁？大雄家附近搞施工搞得震天响，大雄两人不得不在家玩起了唇语。可蓝胖子惨遭零分打脸，作为吃货的他愣是把关于爸妈结婚纪念日的话题听成了铜锣烧，真是企业级理解。大雄想送个礼物吧，还非让蓝胖子出，爸妈也不堪噪音之扰，老爸都卷开铺躲进壁橱了，还是没法睡个好觉，老妈也快神经衰弱了。不过这倒启发了大雄，带爸妈去一个安静的地方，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。多拉美带着一股把大熊撞扑街的劲头闪亮登场。多拉美是个实打实的胸口，蓝胖子却不懂得珍惜，不管妹妹说了什么都一概耍赖，全当没听见。不过要在东京找个风景好又安静的地方确实有点难，差点把道具为难到爆炸。没想到还真就有这样的好去处，高一山里的村子。见大熊和多拉美去踩点，蓝胖子嘴上说着不管他们，身体却很诚实，屁颠屁颠的跟进了任意门。大熊一出门活像个头回来北方的南方人一样欢脱，多拉美拿出雪橇霜，大熊瞬间身轻如燕。三人走进村子，可这个村子一个人都没有，甚至安静的有点可怕。打头阵的大熊不慎一脚把地板踩塌陷了进去，这里的确是年久失修，本来氛围就够诡异的了。多拉美一声尖叫，大熊二人直接扔下妹子撒腿就跑。蓝胖子这个哥哥不要也罢，只要稍微打扫一下应该就能开 party 了。可三人没注意背后竟出现了一只怪兽，多拉美和蓝胖子把各种清洁用品搬了过去，大熊则是不好吃好喝的一股脑抬走，他们甚至连电视机都不放过。三日不打上房揭瓦，老妈准备开启满级咆哮，却被小家伙们来了个 surprise。 众人来到村子，一听高一山，老爸就想起来了，这是个由于太过落后所以人们都迁走了的费洛村庄，欣赏着一片祥和的美景。爸妈开始一唱一和的哼起童谣来，大熊他们为制造二人世界默默地离开了二楼，准备去煮泡面吃。可这炉灶过于原始，三个小家伙被熏得两眼一抹黑，连神秘人到窗前了都没发现，自顾自地去叫爸妈一起打雪仗了，完全没注意到电视上赫然出现了登山失踪者的新闻。神秘人终于现出真身，可不就是电视上的金元先生吗？饿了七天的金元一口气连吞了四五袋方便面，陆木只想说三个字，大叔好牙口。一家人是玩得欢天喜地，准备上前求助的金元就惨遭活埋，玩嗨的一家人下手也算干净利落，硬是用这堆雪做了个雪人，还用全自动拖车拖回了自家院子里。金元好不容易才从雪人里刨出来，把路过的胖虎和小夫当成了最后的救命稻草。可胖虎觉得只有小夫这种财大气粗的才有服人的实力，但小夫也是个机灵鬼，压根就没理他。金元再喜不能，方便面都被不明生物吃了，但也算是因祸得福，老妈有机会一展身手做了一大堆好吃的。一家人围着地炉吃着饭，简直美滋滋，度过了快乐的一天。爸妈喝着茶看着电视，一则新闻令他们啧啧称奇，在高一山失踪的金元先生竟然在东京的街道上被发现了。如果真有这样没人又诡异的村子，小伙伴们敢去吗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这是我见过最勇敢的小学生，绿色的帽子说戴就戴，古有武松打虎，今有大熊打狮，可为何这么勇猛的大熊却要在狮子面前往自己身上涂调味料呢？大熊和蓝胖子在空地上捡到个箱子，本以为开箱爆成装，却出了一只神丑胖虎养的舔狗酷哥。胖虎一看大熊把他牵回来了，气得直接关门送客，让大熊自己捡到的自己负责。虽然大熊总是被酷哥欺负，但狗狗是人类的朋友，怎能放任不管？蓝胖子想用替换帽子把酷哥训练成一条厉害的狗狗，也不管命令帽子有多绿，就往大熊头上扣，然后给酷哥戴上了服从帽子。明明是替换帽子，却让大熊玩成了杂耍帽子，气得酷哥直接张口说人话。原来胖虎又让他学猫叫，又让他跳舞，这简直就是对他狗哥的践踏。而且平时吃的也不好，也不陪他玩，可对于狗狗来说认主了那就是一生的事情。作为猫科动物的蓝胖子听得相当气愤，拉着酷哥就要摩拳霍霍向胖虎，
这下听话帽子就落入了大熊之手，小猫小狗之类的怎能配得上他野比海皇的名号呢？巧的是，空地上竟然真的如他所愿出现了一头狮子，大熊吓得撒丫子就跑，还去问小伙伴最近动物园的伙食是不是不太好。得到了否定答案的大熊又回到空地，刚才果然是自己的幻觉，可刚松一口气，狮子就跃起40米，眼看大熊就要成为午餐肉，服从帽子却扣在了狮子头上。这下大熊可威武了，不仅是个合格的驯兽师，还是世界上唯一徒手打倒狮子的小学生。可小伙伴们却一直认为狮子有演戏的成分，纷纷离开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要出意外了，帽子竟然掉了。大熊也觉得绿帽子不能老戴，反手就扣在了狮子头上。这下狮子成了发号施令之人，大熊只能乖乖的带他去自己家。大熊本以为老妈能帮他一把，可摘了眼镜的老妈根本就是3米开外人畜不分。在他眼里，狮子就是个毛发旺盛的猛男罢了，现在唯一的希望就是蓝胖子了。眼看他牵着酷哥到了家门口，可还没进门就又走了，留下大熊和饥肠辘辘的狮子共处一室。大熊在冰箱里翻肉时被老妈抓了个现行，儿子的命难道就不如一块肉吗？虽然冰箱已经被掏空了，但这些还不够给狮子塞牙缝的。看着光滑细嫩的大腿肉，紧致红润的脸颊肉，不就是食物的最佳人选吗？在替换帽子的作用下，大熊只能先把自己洗干净去腥，然后拿来盐和黄油脱光光之后给自己调味儿。眼看大熊即将命丧血盆大口，狮子突然停了下来，原来他嘴还挺刁的，没番茄酱人家可吃不下呢。家里正好没有番茄酱，大熊只好去买了一大包，准备用来涂身体。回家路上遇到了你的就是我的胖虎，帽子被抢走，直接扣在了自己头上。眼看胖虎要代替自己成为午餐肉，大熊扑倒胖虎，让帽子掉了下来。狮子再次出现，皮糙肉厚的胖虎显然更符合他的口味，胖虎只能大声呼救。没想到第一个冲上去的竟然是酷哥，即使体型差距很大，即使被拍飞，即使有被吃掉的可能，但为了主人，狗狗什么都可以做。关键时刻，蓝胖子一发缩小灯，让大狮子变成了小猫咪，而胖虎也终于回心转意，背着胖虎回家了。小伙伴们家里是否也有养宠物呢？都养的什么呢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蓝胖子再次贡献神器，只要有了它，未来世界的道具手到擒来，甚至可以让老爸用屁股思考人生。这到底是什么道具呢？遇到个老古董老爸，让大熊不停吐槽。虽然老爸年龄不小了，但不知与时俱进，早晚会被社会淘汰。蓝胖子一问，原来是收音机不是你想买想买就能买，大熊只是单纯的想要个新的收音机，但蓝胖子认为还可以凑合用嘛。大熊却认为这是代沟的问题，蓝胖子无奈只好掏出进化退化枪，然后将刻度调成20年后，把收音机变成了 MP3。 大熊已经满足了，但蓝胖子觉得还可以抢救一下嘛，直接变成了智能手表。这手表可厉害了，还能全息投影送上陆木匠的演唱，相反的也可以让东西退化，再次照射，让手表变成了留声机，最后成了个不认识的东西。大熊上手一摇，竟然是个八音盒。这么好玩的道具，大熊决定上手用用，对着铅笔一照就成了自动型铅笔，可以根据人的声音自动写字，再对着彩笔一照，大熊就成了神笔马良。虽说棒球升级成了带操作功能的棒球，但大熊的球技依然很烂，而电灯则可以升级成整个天花板发光，甚至可以自动切换场景的神器。大熊又把房门变成自动门，楼梯变成电梯，可这道具原本是为了查找生物的祖先用的，大熊却拿来乱用，一语点醒梦中人。大熊终于决定对老爸下手了，要把老爸进化成未来人。此时的老爸正在看着人类进化史，大熊却在幻想老爸变成未来人拥有超能力。蓝胖子本打算先进化个100年，但大熊却觉得要来就来点狠的，结果调成了退化，把老爸变成了山顶洞人，还有单身10年的手速又把老爸进化了回来。为了不再出差错，大熊决定先练练手，可家里只有这么可爱的小老鼠，但为了研究才不管你蓝胖子的耳朵是被啥生物吃掉的。大熊决定看看老鼠的祖先，一通照射，老鼠变得越来越可爱。大熊不停照射，一下子没刹住车，老鼠竟然变成了40米长的恐龙。大熊本想抢救一下，可恐龙的血盆大口还是让大熊决定先保住小命要紧。恐龙坐着电梯下楼，准备出门溜个弯。这时小夫拿着法国买来的高档恐龙玩具，想让大熊羡慕嫉妒恨一下，可迎接他俩的却是真恐龙，吓得俩孩子撒丫子就跑。大熊知道自己闯大祸了，决定弥补过失，
将捕鼠器进化成了自动捕鼠器，带着大熊出了门。虎父二人作为第一发现者，此时成了名人。捕鼠器带着大熊来到空地，大熊一声令下，可捕鼠器原地不动。眼看恐龙步步逼近，大熊就要变成晚餐肉，捕鼠器动了，将恐龙吸了进去。这时警察赶到，大熊却装起傻来，打死也不承认有恐龙。回到家的大熊被蓝胖子教育是不能避免的了，但大熊决定最后用一次，对着正在看生物进化史的老爸就是一发进化枪。只见老爸脑袋变大，手脚退化，给俩熊孩子吓够呛，把前来送点心的老妈直接吓晕过去。老爸这是把屁股进化到头上了吗？那么小伙伴们知道为什么未来的人类会脑袋变大，手脚退化吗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大熊被硬生生做成了瓶塞，还被当成人间大炮，到底是谁人如此残忍，就要对小学生使用巫术？穿上一身帅气西装，把头发梳成大人模样，一个精神小伙就要去参加圣诞晚会了。可突然地动山摇，机器人中的颜值天花板闪亮登场，还带了圣诞大礼包来。不愧是蓝胖子的亲妹妹，不要的二手货道具绝对不能便宜了别人。大熊手欠欠的随手打开了瓶香槟，结果在万千光辉中把自己玩成了瓶塞。原来这是香槟火箭，一听这东西可是未来的顺风车，大熊就想白嫖去小夫家。哆啦美嗷嗷一顿摇，对准方向，大熊秒变人间大炮，只要着陆时碰到坚硬物体，大熊就会再次变回一米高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要出意外了，瓶塞大熊穿过窗户，一头扎进了神秘礼物中。此时小伙伴们都来到了小夫家，连250斤的胖子也不会错过蹭饭的机会。可小夫却说大熊还没来，蓝胖子两人赶忙寻找，生怕大熊这辈子都只是个瓶塞。小夫家果然财大气粗，蛋糕都比小夫高，哆啦美馋的都不想减肥了。但蓝胖子膀胱一扫，就分析出大熊可能进了蛋糕。蓝胖子还真就猜对了，如果大熊在蛋糕中恢复真身，那画面光想想都觉得这豪华蛋糕不能再吃了。为了拯救心爱的蛋糕，两人用苏小灯把自己变成还没小夫高，准备把大熊捞出来。可兴致用的彩带却让两人寸步难行，蓝胖子一个不小心一头栽进了蛋糕，哆啦美薅着脑袋去给蓝胖子揪了出来，真香。可蛋糕实在太高，哆啦美拿出重力油漆，蓝胖子不乐意了，用油漆蛋糕还咋吃啊？蓝胖子选择用最原始的方法徒手攀爬，可毕竟是个250斤的胖子，蛋糕承受不住，蓝胖子被草莓拉着一头扎进了巧克力里，这美味直接把大熊的生死抛之脑后。胖虎随手拎起蓝胖子就要把它当晚餐肉，结果差点把自己的牙磕掉。蓝胖子再次被扔回蛋糕，把蓝胖子擦干净后就担心起大熊的安危，不过显然是多余了。两人决定转变策略，选择挖地道，顺便还能减个肥。可突然一把大刀落下，哆啦美被带走，眼看就要阴阳相隔，可人家嫌蛋糕太小，哆啦美才险中逃生。蓝胖子决定加快进度，可绿油油的猕猴桃挡住了去路，这可难不倒一个吃货，直接选择用一张嘴打开大熊的求生之路。远处传来了大熊的求救声，哆啦美直接上口。蓝胖子担心会吃胖，哆啦美就是一个眼神杀，地道终于被吃通，见到了瓶塞大熊。三人爬出蛋糕，看着如此豪华的圣诞趴，大熊一个激动，眼看就要落地成盒，蓝胖子连忙拉住，再次甩出飞钩挂住小夫刘海，可小夫也挂不住半吨重的三人。旋转一周半，大熊被甩飞，终于恢复了真身。只是这种奇葩的出场方式，只要自己不尴尬就不会尴尬。可三人刚才已经吃了超多的蛋糕，面对地上来的美食，三人表示压力山大。虽然距圣诞还有4个月，那么小伙伴们今年圣诞节想要得到什么礼物呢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人在家中坐，戏份天上来，胖虎竟成为特摄剧临时主演，代替龟面骑士和怪兽上演一场爱情长跑。作为一名合格的土豪，广告打得热火朝天的虚拟游戏宇宙大冒险发售了，自然要做小伙伴里第一个入手的。然而明明是4个人的游戏，大熊却始终不能有姓名，他已经看透了小夫叫他来就没安好心。回到家，大熊俨然成了伸手党，先是宇宙大冒险，然后是同样出现在电视广告中的测量名人，最后降低标准到了好心情苏打水，总之看见啥就问老妈要啥，但老妈的答案通通都是 no。 别说大熊了，蓝胖子都心动了，电视虚无年糕，但凡你在电视上看上啥，咱都让他手到擒来。说广告广告就到，
蓝胖子眼疾手快，把屏幕中的口香糖粘了出来。免费得来的东西，大熊还嫌弃不真实，但试吃过后就真香了。这么好的道具，大熊怎耐得了寂寞？电视上出现无敌无人机的广告，这可是能制霸海陆空高级的玩具，现在都还没上市呢。大熊抓住机会一气呵成，小富那边刚刚散伙，大熊的无敌无人机就闪亮登场，在小富家旋转跳跃比这眼，哎呀，比别人晚玩上会让我不开心的。大熊一波话，仇恨直接拉满，胖虎更是直接借走了玩具，哼着小调的大熊一见到静香就来劲儿了，势必要在未来媳妇面前展露一手绝活。可是好不容易等来的广告却尽是些假发、泻药、小鱼干之类的东西，没有个十年脑血栓可不会把这些东西送给妹子。广告后紧接着乐队演出，大熊本还有些不满，但一看静香那花痴的样子，他心领神会，二话不说就把主唱给粘了过来，来来来，给整个签名。目送着拿到签名后美滋滋远去的静香，大熊感觉自己的追妻之路又攻下一城。他俩没想到的是，静香一离开就当着胖虎的面把大熊给卖了，为了保命两人只能把年糕拱手送上。年糕到手，玩具我有。胖虎一边看着龟面骑士，一边不耐烦地等着广告。龟面骑士被怪兽抓住，命运不知如何时，他来了，他来了，广告他就真来了。香喷喷的拉面一发入魂，粘住了拉面，却浇了自己一身。胖虎没有灰心，准备继续干。酷炫狂霸拽的龟面骑士变身腰带套装，可是每个男人的梦想啊。可当胖虎把年糕捅进电视里，年糕直接命中怪兽面门，胖虎大叫不好。胖虎和怪兽进行一番拔萝卜后，反被怪兽拉进了电视里。与此同时，大熊和蓝胖子也正在看龟面骑士，只见胖虎在前面跑，怪兽在后面追，最后吃了怪兽一炮后直接飞升。这下可好，胖虎要怎么才能回来呢？